即第二对情感嘉宾孔先生，46岁，来自武汉；司机明女士，42岁，来自武汉，职员。他们的感情出现了什么样的问题呢？我希望和他复婚。需要得到尊重和重视。我把房子都给他了，但是他还是觉得我不够重视他。主要是他经济不太稳定，然后还需要父母的接济。你们俩现在的关系是夫妻关系？拿了离婚证了。前夫妻啊，前夫和前妻的关系。今天是先生要来是吧？对，是想干嘛？我想复婚。哦，这个离异多久了？3年多吧。想复吗你？我不是很想复。你不想复，你来我们节目肯定就不来了。那你来我们节目干嘛呀？有要求。本来嘛，我现在孩子我自己可以养得起啊，然后他现在工作嘛也不怎么赚钱，那我何必要复婚呢？哦，多现实。像孙先生那样，手里面随意的就拿出个60-70万复吗这婚？主要是问你呢，复不复？如果是这种情况，对，再考虑吧。你看，峰回路转了啊！孙先生那个心里想，你看，还是手里有钱，心里不慌，对吧？好，行吧，说说吧，就是咱们听听为什么离哈，为什么不复，好不好？当时是因为我们那边有一套学区房嘛，然后可以换2套小一点的房子，就跟父母分开住嘛，但是他不愿意。我肯定不会愿意啊！我们家就我一个儿子，我们家也比较传统。我是想让爸妈呀什么都跟我们一起住嘛，不然我不孝顺了，对不对？他就非要搞成2套小的，非要跟爸妈分开住。主要是我就是农村来的，也没什么学历吧，就是他父母就有点瞧不上嘛。当时结婚的时候，反正没办法把婚结了。之前我们是生老大的时候吧，老大是个女儿。然后本来他爷爷来有套房子，就说如果说是儿子的话，就把房子给我们。但是那我生个女儿，就房子就没给我们。然后他父母估计也是不高兴吧。当初这个事情只是后来我们知道，因为奶奶他们爷爷奶奶也没明说，对不对？他可能就是在我们认知上是默认说，如果我能够再添个孙子的话，就自然给我。然后这个事反正我也没计较，就老人医院嘛，你不给就不给呗，无所谓了，我也没说要。第二个事情就是老二出生的时候，我当时怀老二是，就是我就孕头比较厉害嘛，然后怀孩子也特别辛苦，基本上5个多月的话都是不能吃不能喝那种，然后为这个还住院保胎很长时间，因为当时知道是个女儿嘛，然后他们家让我去把孩子就是打掉，当时我心里肯定是不舒服的嘛。生孩子之前就是出去逛商场嘛，他跟我大姑娘就在前面走，我在后面。然后肯定是别人顾客就是不小心这样撒了那个米酒嘛，我没看到，然后就摔跤了，因为这个事就住院了，就是冻红了，就还没有生嘛，就生孩子的时候，就是我当时是晚上10点多钟发作的嘛，到凌晨3点钟生的，其中有5个多小时嘛，他们都不在，没人，我一个人生的孩子，当时确实是很憋屈的。你说一个女人生孩子是不是这样就是家里联系不到人，打电话打不通，然后家里也没人接电话，这个事就是特别委屈的时候。这个我要解释一下。回头我跟他很郑重的道过歉了，但是当时纯属真是意外，因为我不知道他当时生老二住院的时候是我在照顾，爸妈那确实是没怎么管，但是有我的照顾嘛。我当时他生老二的时候之前他很好好的，是有朋友过来看望的时候，晚上过来看望，别人送红包啊什么过来看望的时候，我就想着他当时还好好的嘛，就躺在病床上是吧，也没什么事。我说这样吧，我的朋友我说你要去躺着，我说请别人出去吃个饭嘛，别人来一趟是吧，吃个饭就可以，就可能搞晚一点嘛，就是喝酒，哪知道回来他就小孩子呢。关键我那天手机刚出去又没电，医生也联系不上我他也联系不上我，就让他一个人在医院生了小孩。你老婆生孩子在医院里面那种情况下住进，怎么好意思跟朋友哥们出去喝酒？不是生下来了，说咱庆祝一下，对吧？有人照顾，这还没生呢，对，你知道吧？做男人我们是想都不敢想，如果这样的话，
妻子心真的寒透。确实郑重道过歉了，我真没想到，知道吧？这个事情不是一声对不起就能换来没关系的，刻骨铭心一辈子。在最主要离婚原因就是后面的一件事情，就是我生完孩子大概是带着孩子带了1岁多吧，然后去上班了，就做我现在的工作就是销售客户嘛，平时就比较忙吧。有一次吧，他家就是爸妈在外面无意间就是有一个街坊故意跟他说，就说我在公司怎么不好，然后好吃懒做，然后自己事都不做，丢给别人做。他爸妈就是回到家就是指着我鼻子骂了半个小时，然后我当时我特别憋屈，听了别人一句谣言就回来骂我，说我在公司不做事，给他们丢面子。当时我还是带着小孩在，小孩是1岁多嘛，当时哭得特别厉害。我们住的地方就是厂里面的那个房子嘛，就是为这个事情，就是后面房子的事情，我一定要分开住，不想住在一起。哦，我想知道离婚之后孩子不是俩闺女吗？孩子跟我在。俩闺女都跟你？对，都跟着我在。为啥不跟爹呢？为啥没有一个跟爹的呢？是这样，所以说当初离婚，我觉得也是一时冲动。我那点感情还是在的，因为这么多年过来是吧？我内心还是想跟他一起过的嘛，所以到后来我做这个决定呢，我把后来2套房，就离婚的协议的2套房，我都写他名字，都给他了。我觉得我是拿出我的诚意来了，就说你在我们家受这么多委屈是吧？受这十几二十年受这么委屈，我觉得我拿出诚意来了。也就是说，在离婚的时候，你是净身出户。我们先离婚了，然后后面房子，然后换房子，把房子给我了。我把房子，我相当于是，也就是后来我净身出户嘛。你爸妈同意啊？先没敢告诉他们嘛。我还不知道呢，自己做主了。对，因为我在家这种事情就卷个铺盖自己离开了，孩子也太大。那父母住哪儿呢？这就是他还好啊，2套房，我爸妈还是可以租1套房。我给他们住呀，没有不给他们住呀。我能问一下吗？这个房子是你们原来就是爸爸妈妈那个厂子的房子，后来分了或者拆迁了，变成了2套小的，是吧？对，原来就爸妈的房子。懂了。他变成学区房了。就房子的产权归你了。对，但是前公婆还住在那里。对。还是可以住啊。不是，咱先别说后来这个就是人与人之间的事儿啊，这2位一上来说的就是我想把大房子换成2个小的，这不换成了吗？我不同意，因为我父母我们要一块儿住，现在不还是离了婚了，反而换成了。哎，是的。那房子换了，赶紧付了吧。这不是也是父母住一个，你们俩住一个，这不挺好的吗？就为啥不付呢？现在主要是他正在出租车嘛，然后也不是很挣钱，然后他还靠父母接济嘛，本来爸妈也瞧不上我呀，让我在复婚了之后不更瞧不上了吗？啊，先生现在靠父母接济啊？谈不上接济，就是可能现在有点啃老那个东西是，还不如接济呢。那您父母今年多大年？我爸要76、77了。这老年人手里得有点钱啊，万一生个病啥，你们咋整啊？他爸妈就是有时候一个钱不够，然后我会跟他们贴一点。我觉得我想复婚就是因为这个，我觉得我们2个感情还是在的。你是为了啥？为了他贴补你们家啊？怎么会呢？我这么样我也不会这样想。我问问啊，现在贴不贴？如果说是大病住院的时候，如果钱不够的情况下，我会给他们刷卡。谁呀？他爸爸。怎么了，老爷子？那个检查的时候查出什么颈动脉瘤，有颈动脉血管瘤那个。哦，那你父亲知道他住院的时候没有钱的时候，是这个儿媳妇给他花钱吗？刷卡吗？他知道吗？他怎么说呀？感激呗，但是老人他不会明说，就说不出来是吧？说不出来，但心里知道。那你跟他们说过说你想复婚吗？我说过，随你便。默认。我这个很好奇的问一句啊，听这个好像跟没离婚也没啥区别嘛。对呀。那为啥不复呢？因为他爸妈就是对我就是怎么说也不是很看上，然后也不是很信任。之前就是因为别人一句闲话就过来骂我，你说如果复婚之后遇到这种事，会不会也还会这样呢？那是以前的事，你怎么耿耿于怀呢？我问一下丈夫，现在你父母对他的认知看法有改变吗？有改变，
但是当初那个骂我是看到的，因为那个那是以前的事情了。不是很，确实很那个，你不知道，你要是把任何人，把我自己都搞懵了，把我自己都搞懵了。我爸是从外面冲进来，从外面冲进家门，但是你也是站在自己妻子一边的。那时候肯定站在一边，不过我没当时没有，我只能回头说我爸，只能回头说我，因为我概念不可能。所以老人现在也会后悔啊，一样的呀。你们复婚的障碍是公婆是吧？现在就你不愿意复婚的核心，就是因为觉得跟公婆搞不好，所以不复婚。是的，我现在如果离婚了，然后有什么事他也不会怪到我呀，然后我自己也能力养孩子，我干嘛要复婚呢？好像从女生的角度来说，这婚确实没必要复啊。自由一点。不是关键，在公在私都没必要付，其实是吧？那你对他还有感情吗？对先生？感情有啊，但是我现在离婚，但是还是在一起过呀，孩子我也在抚养呀。但是我这样就说，拿了结婚证之后就有种责任，然后我听明白了，就没那么自由。你们俩现在等于除了没有这张结复婚证，离婚不离家是吗？啊，对对，是吧？对吧？还住在一起，其实还是夫妻，就是没有结婚证嘛。就老公觉得没保障了，咱把证领了，我安全点儿。就没复婚的，可他们反过来了，我安全点儿。有点这意思吧？哦，你俩闺女知道你们离婚了吗？大女儿知道。大女儿多大？今年19岁了。 19岁也不小了啊。大女儿怎么理解这件事儿？大女儿没说什么，反正你们觉得过得好就可以。挺厉害的，孩子都这所以态度，人家说我们不用复不婚，我是说白这孩子能养。对，所以实际上面我的感觉是，女方通过一个离婚的事件，把自己想达到的房子的目的达到了，解决了这个问题。然后通过这个离婚这件事儿，也教育了公婆、前夫哥和公婆。男生现在什么都没有了，也就是说，只要前妻还收留他，他是有家的男人；前妻不收留他，他就什么都没了。不过刚才他逻辑是，离婚的时候财产已经分割完了，那会儿还没有房子的事儿，是后来离完婚好久以后，这房子变成2套的时候，我主动把这2套又写给你的名字。是这个意思。哎，他是这个意思。那你那个写名字的时候，为什么没跟他提出复婚呢？对呀。他不愿意，因为他觉得他们家离婚的时候的家庭矛盾就很大嘛。我是想以那种以我来表个态，我把我的态度拿出来。你们2个人，我认为，在当时这样的情况下，是面对着矛盾和问题，你们没有选择努力的去化解，而是决绝的选择了离婚的方式。去面对这样的问题和矛盾，尤其是丈夫和父母住在一起是孝顺，难道买2套小房子，1套给父母住不是孝顺吗？另外，这一个媳妇她本身心中有些阴影，因为她出身农村，你们家在当初是不待见她的，和公婆在当时是有摩擦的。所以我认为他的建议非常正确。我们经常说，不要强求父母和孩子的小家庭在一起，要有1碗汤的距离是很有道理的。什么是1碗汤的距离？就是他的方式，父母一套，孩子一套。给父母做1碗汤，端过去还是热的，就是说我们之间住得不远，相安无事。可以化解很多的矛盾和问题，但是你刻意的认为，只有和父母住在一起才是孝顺。但是我认为这一个问题通过离婚它已经化解了，所以我是非常赞成你们复婚的。首先，这个男人像个男人，他把2套小房子全部写在你名下，离婚以后那就是你的财产，和他无关。当然，你也留恋着夫妻感情，收留他在你的屋檐下。所以我认为妻子今天慎慎重重的考虑这一个问题，她是真的非常由衷的在娶你回家。谢谢。是后悔当年的离婚，还是后悔2套房子在婚后都给了前妻？没这么想，我是后悔离了婚，因为当时确实
答应的时候确实。假如2套房子还留了1套在自己手里，这个婚一定要复吗？也复，我也想复婚，因为我们俩，你像都2个孩子，要算一下，如果不算那个离婚的3年，我们俩也有20年了。对于前妻来讲，她在离婚之后享受到了生活的利益，她享受到了我有独立的房子，我甚至看着公婆都还有一种心理上的优越，叫做你看我人还挺好的，我的房子我同意你住，对不对？就包括我的这个银行卡，我如果是老婆，那么我的公公住院了，我必须得拿钱出来。但我是前妻，当我掏出银行卡，人人都要夸一声真棒，我自己也觉得我这个人够意思，对吧？所以从各方面来讲，他都舒服极了，他为什么要复这个婚？眼下对于您来讲，最不舒服的不就是您的处境吗？收入减少，父母年迈，身体也需要人照顾，所以眼下您需要一个人来帮您解困。一般来讲，我不建议在低位的人求婚，他会有一种死活担心别人把他踢下船，非要赖上船、爬上船蹭一张船票的嫌疑。我建议的是，既然2个人挺有爱的，在一起生活的挺好的，我们就先这个样子啊，我们再好好的恋爱一阵儿不行吗？我是觉得我们这个状态也有3年多了。对，怎么的呢？3年多的恋爱不挺好的吗？蛮好的，所以说你3年多蛮好了，你可以复婚了吗？那为啥要复婚呢？我感情也稳定了，房子也稳定了，孩子也稳定了，我的自由也稳定了，我的经济只要你不加入还挺稳定的，我为什么要复婚呢？你越追他越跑啊，先生，你明白这个意思吗？我觉得此刻2个人在恋爱中进行我们的修复过去来自于时间和来自于他人对我们爱情的伤害，我们再修复一阵儿，否则你就会变成了要么我们复婚，要么我们散伙，还不到时候，瓜熟自然就蒂落，好不好？我是觉得呀，其实就是不太好听这话，但是就是一个男方想就坡下的一个小心思没玩好。对，我把2个房子都给你了，台阶都给你了，你看你是不是借这茬你就跟我复婚啊？其实外人看都能看得出来，但是这是一种善意的小心思。你自己也说了，当初离婚也是脑子一冲动，2个人因为这个矛盾房子的事儿，然后就离了嘛。但是现在反过来说，女方现在其实，在外人的视角来看，就是人生赢家，孩子也省心，房子我有2套，我自己还能养得起孩子。最关键的是，男方的父母，我的公婆跟我有没有矛盾先放一边，我起码不用照顾他们了。在法律的意义上说，我没有责任照顾他们了。我只要照顾我2个孩子就行了，但是可能从另外一个角度看，你们2人还能住在一块儿，人家还愿意跟你一块儿，你们俩必然是有感情的。但是如果现在复婚，就面临着我要重新背上这个。你想想，我好不容易我都跑出来了，我为什么还要跟你复婚？咱往好听了说，就是咱们俩还有感情是咱们俩的事儿，但是如果现在我跟你领这证，咱们俩复婚了，我要重新背上一堆东西，我都卸下来了，我为什么还要让自己背回去呢？这个是不是就是你的问题了？你怎么样让他能觉得跟你复婚以后，我能过的日子更稳定、更好、更有未来？可能有一个角度就是说啊，为了孩子咱复婚吧。所以我觉得，如果真想复婚，我觉得任重道远，还得再继续努力。前夫啊，我觉得米娅老师说的特别好哈，就是我特别同意他的观点，你在低位你就不要张罗着什么复婚了，你也占不了上风，你还不如就踏踏实实付出自己的真心去感动他。这是你啊，如果你是想复婚这样的。我想说说女方啊，其实我能理解当年你在这个婆家受的委屈，生孩子受的不愉快，和这个男人在一起的种种不满，所以你选择离婚，这个我是支持的啊。而且当年你离婚没有任何私心，什么都不要我就离了，是吧？对，他们房子还没有分成2小套嘛，你就这么走了，我就是不和你过了，对吧？那个时候我是支持你的，但今天我不支持你。我们人活着啊，我认为无论男的还是女的啊，我们都要有自己清晰的边界感去生活，这样既对得住自己，也对得住身边的人，既让自己的生活简单，也让身边的人有尊严。我觉得你的今天选择，我个人看起来，我觉得对你的丈夫、对你的孩子都不是好事儿。
刚才也说了，这2套房子是他的父母房子，评为学区房，后来变成了2套，你拿到的。咱说到根儿，那是爷爷奶奶的房子，他是一时冲动拍脑门或者表忠心或者想挽回，他都分给你了。人家对你付出了全部的感情，全部的财产，还是离了婚以后给你的，你就这么拖着吗？你要么说对不起，我从婚姻中走出来了。我不想再跟你过日子，我觉得你大男子主义，我觉得你不疼爱我，我跟你过不下去了。好，你就彻底跟他分开，你去找你的自由，你是一个人过，还是再找一个你爱的男人，没有毛病。你今天这样拖着算什么呢？我觉得对你、对他、对2个孩子都不负责任。难道我们夫妻，我们男女生活在一起，不应该是有一层庄重的承诺和法律关系吗？觉得这样挺好的呀，反正你是挺好的呀，养孩子呀，他父母我也照顾啊，也关心呐，你是挺好的呀，我也出呀。但是对于他呢，你想过这个男人吗？他多憋屈，多难受啊！如果你真觉得这个男人我是值得重新去拥有他的，那我就真心跟他过。我该跟他复婚，我们该好好相爱，好好相爱，该给孩子做出一个父母应有的榜样，咱就做榜样。我觉得2条路你只能选1条，这样中间就这么处着，我觉得不是一件好的，对自己对他都不是一件好的事情，对孩子的影响也不是好的。毕竟你们是曾经的夫妻，是孩子共同的父母，我还是希望能够将心比心，好好生活。我是建议你们复婚啊。这件事儿其实在我看来就是不干净了。如果把那2套房子剔掉，我们可能讨论的是另外一个话题。恰恰是因为在离婚之后，前夫哥把2套房子给了前妻姐，才有了今天我们这么激烈的讨论，或者不同角度的讨论。所以，任何一段情感关系涉及到了金钱的时候，这个事儿就变得不太好讨论，就很困难。我的建议跟4位老师的建议都不一样。你走，不复婚，也不这么稀里糊涂的过，你承担一个真男人该承担的责任。你觉得这2套房是我亏欠给我孩儿他妈的，那咱说好，这2套房，大闺女、二闺女1人1套，您现在住着，把这个协议做清楚，不反对吧？不反对，这个不反对吧？对，孩子会过户给孩子，对吧？只要你活着，对吧？这都没问题。老人也能接受啊，这个大家都能接受。实际是在这个老人再知道了也没什么，咱把孩子直接过户给对，不要这么稀里糊涂。这个我觉得这个法律上没有问题，对吧？这个可以继承的。那么这个首先解决的是什么问题？既解决了现实的他跟孩子住的问题，也解决了老人住的合法性的问题。那我们首先解决掉的是男生心里面的一个疙瘩。那把女生心里的疙瘩解除的是什么呢？我没有占便宜，但是这个男人前夫哥不管怎么着还行，没让我流离失所，替我和闺女都考虑了，人情部分我们就算尽完了，到此为止，事情就划得干干净净了。我为什么一直觉得您应该走出去，而不是赖在这个地方呢？我大概是从2个女儿的角度考虑的。就是你的女儿未来找的男人应该是一个什么样的男人？这个男人一定是有担当的。你这个复婚，这多多少少有点吃软饭的嫌疑。你们的感情有你们描述的那么好吗？我相信，如果你们感情有你们描述的那么好，不可能说妻子在生闺女的时候，丈夫有心思带着来看妻子的朋友们去喝酒，而且喝得那么晚。你那叫感情好？说给鬼听，鬼都不信。我们只拿事实说话。你们要真感情好，会因为一套房子，妻子说咱俩就离婚吧，这哥们儿就能说咱俩就把这婚离了？你们这叫感情好？我不信。你们真要感情好，你爹在那么羞辱他的时候，骂他的时候，你作为一个男人能不站出来？站出来，回来我跟只是背后你当时不站出来，至少应该把爹拉走吧。爸，咱不说了，这我说，完了吧？有10000种解决方式，没有你们说的那么好的感情。前妻姐，你还爱他吗？还是爱的。爱就复婚嘛。就是。对，这不就很简单吗？我要是女嘉宾，我就复。
我对得起所有的人。我要是女嘉宾，我就和前夫哥复婚。这个爱情里面没有谁对得起谁。你不说你要是男的，你掉头走吗？只要对得起彼此就行。对，你们觉得对得起彼此就行。今天你们做个决断，复婚就出来，不复婚，走人。对，你们是在一起住着还是怎么着的？那是你们的选择。对，好不好？听了他们这个，你觉得你还有事儿吗？我没事儿。你们不叫事儿，你们那还叫事儿吗？所以回家这该说密码说密码。对，来，谢谢，请回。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欢迎通过京娱 APP、天津 FTV 网络电视、万事达手机客户端收看本期的节目内容。欢迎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你们觉得这个第一对应该没什么问题吧？肯定都密码和安全感，肯定是因为第二对的反衬是吧？不，因为他们今天来，他本来问题也不是奔着离婚来的，对，所以两个人肯定的。刚才我忘记说一个先决条件，告诉密码就出来，告诉密码就出来，不告诉密码就不出来。我坚信，如果妻子能够陪伴他出来，一定是有把握他能告诉他密码，否则不出来。刚才他们俩临走的时候，应该是理解成你们俩这叫事儿吗？叫事儿就不出来，不叫事儿就出来。刚才应该是这个状态。对。他俩其实密码不密码都不是最重要的，所以大家的一致意见会出来是吧？会出来。来，请开门。手拉手。对，哎，这手拉手早就站在门口了。对，要有事儿早有事儿。啥事儿都没。孙先生告密码吗？告诉啊，下台就告诉。下都不用等明天。就看完那个之后有点害怕是吧？是。这挺好的。来吧，我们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抱一会儿，多抱会儿，这可以把，多抱会儿。人家老夫老妻还不好意思了。没有老夫老妻，50多岁再抱一会儿没事。他们害羞，也不好意思，人家是害羞，害羞了，女士脸都红了，害羞了。来，请开灯。挺好。安全感来自拉紧的手，不是来自于看对方的这一个账户里到底钱还有没有。有来这儿的功夫，俩人应该旅游去。谢谢两位，请回。谢谢。这对有悬念了吧？来，我不出？坚定的认为出来，而且下了台以后去办结婚登记。来，米娜老师，保持原样，水到渠成。就是不出呗。那就是不出了。不出。不出。我的疑问还是在女方身上，我觉得不会，男方会出，女方不会。我是真的担心他们的感情有没有所谓的那么相爱，所以我担心他们会不出来。其实我恰恰觉得啊，就在这个岁数，是不是那么爱，已经不是婚姻的一个组合了吧？是其中的一部分吧。来，我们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请开门。赶紧说两句。付不付？哎呀，没有。没有。有吗？有，不是有吗？有。好。有了啊，好，那也不错。哎，这怎么不牵着手呀？这怎么是逼人复婚呢？这也手牵手呢？这什么意思？怎么还哎，这下踏实了啊！多好呀！告诉你，你就得这样，反向操作，有的时候才能见到一些东西。你们还相爱啊？确实还相爱啊？是的。啊，别急着复婚吧。张老师，你不能来回的给人磨呀！我赶紧我回去把那个公证办了，他心中更有安全感，真的。对吧？就是补齐一切的法律手续，因为你们相爱，然后你们就更幸福的在一起。其实没什么啊，其实没啥，蛮好。谢谢老师，特别好，特别好。来吧，我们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这会儿一看，好像人家挺好的。本来其实离不开，就是没理清。他们当时我认为真的是一怒之下离的婚。对。请亮灯。这多好。会比前段婚姻更加幸福。谢谢叶老师，谢谢了。
于老师说的太对，真的会比之前的婚姻更幸福，因为重要的问题该解决的都经历过，都解决了。对，经历风雨才能见到彩虹嘛。希望你们未来的生活还充满了七色的光啊！谢谢老师，好好过。这个情感也受到了检验，跟公婆之间的这点事儿，其实隔了3年再看也化开了。对，而公婆通过这3年的时候也觉得还不错。关键是我觉得女生可能是通过这件事儿，至少考验了说，这个男人的人性好。是，离了婚我还愿意给房子，我感谢你。而这3年的分开，让你看清了你妻子的本身面目，也是个好人性。你不管他是站在高位还是低位，你有难的时候他还要帮你，这不就是老师们说的相爱吗？对，好好相爱，好吧？回去赶紧补证，法律手续得健全，要做好榜样，好吧？谢谢你们啊，请回，请回，好。慢慢。